咳嗽的常见原因解析。常见的呼吸道感染引发因素。咳嗽是呼吸系统的一种自然反应，通常是身体试图清除呼吸道中的异物、痰液或刺激物的一种生理现象。它通常是由于呼吸道受到刺激或感染而引起的。当呼吸道感受到刺激时，感觉神经会向大脑发送信号，触发呼吸中枢和咳嗽中枢的活动。咳嗽中枢会引发肺部和胸腔的肌肉收缩，从而产生呼气性的气流，推动呼吸道内的异物或痰液向上排出。咳嗽可以分为两种主要类型，干咳和湿咳。干咳是指没有痰液排出的咳嗽，通常由刺激性物质引起，如烟雾、化学物质或过敏原。湿咳则是指有痰液排出的咳嗽，通常是由于呼吸道感染或炎症导致的，痰液会混合细菌、病毒或其他病原体，身体通过咳嗽来清除这些痰液，以帮助恢复健康。咳嗽本身并不是一种疾病，而是一种症状，可以是多种不同疾病或健康问题的表现，例如感冒、流感、支气管炎、哮喘、过敏反应、气管炎、肺炎等呼吸道感染或疾病都可能引起咳嗽。此外，吸烟、空气污染、药物副作用、胃食管反流等因素也可能导致咳嗽。咳嗽的原因有很多种，以下是一些常见的原因。一、呼吸道感染。感冒、流感、支气管炎等呼吸道感染通常是引起咳嗽的主要原因之一。呼吸道感染会导致呼吸道受到病毒或细菌的侵袭，引发咳嗽反射以清除病原体。二、过敏。对花粉、灰尘、宠物皮屑等过敏原的反应可能导致过敏性咳嗽，伴随着打喷嚏、流鼻涕等过敏症状。三、哮喘。哮喘是一种慢性呼吸道疾病，可导致呼吸困难和频繁咳嗽，尤其在遇到触发因素时。四、肺炎。肺部组织发炎可能由细菌、病毒或真菌引起，其常见症状之一就是咳嗽。五、慢性阻塞性肺病 COPD， 包括慢性支气管炎和肺气肿，伴有长期的咳嗽。六、吸烟。吸烟会损伤呼吸道，导致粘液产生和咳嗽。七、胃酸逆流。胃酸倒流到食道中，可能刺激喉咙，引起咳嗽。八、药物副作用。某些药物可能会导致咳嗽，尤其是高血压药物等。九、空气污染。吸入有害气体或颗粒物质，如烟雾、汽车尾气等，会刺激呼吸道，导致咳嗽。十、气候变化。气温变化，乾燥的空气或寒冷的天气可能刺激呼吸道，引发咳嗽。11、心理因素。焦虑、紧张或情绪波动也可能引发咳嗽，我们需要给予自己足够的时间和信心来康复。自然规律是我们身体自带的免疫系统，这意味着康复可能需要一段时间，而不是急于求成，过度依赖药物。古人常说，药补不如食补，食补不如神补，强调饮食对于养生的重要性。食物中的营养成分可以更有效地滋补身体，提高抗病毒能力，防止病毒入侵体内。除了饮食，古人更注重培养心灵和精神层面的修养，通过冥想、静坐、养神等方法，保持内心的宁静和平衡，可以获得更深层次的养生效果。提升免疫力是预防感冒的关键，而如何提升免疫力则是重要的手段。我们可以积极参加体育运动、步行，走进大自然，欣赏美丽的风景，放松心情。古人讲究动姿健身，生活在于情里。在安神方面，学习乐器、打坐、书画琴棋等，用心在食疗、神疗上下功夫。这两个关键点能保健身体，保障免疫力，抛开百病缠身的困扰。我们都不能忽视了上天赋予给人类更多的疗愈身心的天然力量，以及各种症状预防的潜在性。大家可以查看本频道中的播放列表栏目 Playlists， 或者点开以下文字区的链接了解更多。将古人养生之道融入在现实生活中，最佳的心态应对外界的压力和挑战，从而减少焦虑和困扰。乐观的心态有助于良好的气血运行，健康的精神状态是拥有健康身体的基石。祝愿大家活出健康自然美，